在很多人眼里，嫁入豪门是女星最好的归宿。李嘉欣、关之琳流连于众多富豪之中，几十年才终于遂愿。而曾经的最美港姐朱玲玲，却不费吹灰之力就实现了这一切。1958年，朱玲玲在缅甸出生，9岁时全家移居香港。朱家一直经商，典型的中产阶级，所以很注重对下一代的教育培养。朱玲玲中学毕业于香港国际中学，接着在英皇佐治五世学校读预科。她极有语言天赋，很快就掌握了广东话和英语，并且爱打扮，喜欢摄影、跳舞、旅游，极擅长体育运动，羽毛球、高尔夫打得都很好。在要继续深造时，赶上香港小姐选拔赛，抱着玩玩的心态，朱玲玲参加了比赛。没想到朱玲玲一举夺得了冠军和最上镜小姐2个奖项，是首位夺得2个奖项的参赛者。19岁的朱玲玲火遍香港，成为众多香港男人的梦中情人，顶着最美港姐的头衔，让朱玲玲在演艺圈的工作非常顺利，各种广告、影视剧的邀约应接不暇。当年香港的演艺圈和豪门是紧紧关联的，这也让朱玲玲有机会认识到了香港的各种豪门权贵，包括霍英东的长子霍震霆。霍英东是谁？他是著名的实业商人，在香港是与李嘉诚比肩的存在。霍震霆是霍家长子，一直被霍英东当接班人来培养。1978年，朱玲玲参加第一部也是最后一部电视剧《玛丽关七七》时，剧组为她开新闻发布会。当天朱玲玲的车子坏了，是霍震霆把朱玲玲送到现场的。发布会时虽然没发言，但也没回避，公开为朱玲玲造势。当拥挤的人群要撞到朱玲玲时，霍震霆上前隔开了朱玲玲和人群，上演了一出英雄救美。霍震霆的态度惊呆了香港媒体，如果只是玩玩，这不符合霍家一向低调的处事规矩。朱玲玲在拍摄电视剧期间，霍震霆是每天1束进口玫瑰，有时间就去现场相陪。20岁涉世未深的朱玲玲哪里是32岁的霍震霆的对手，很快两人就坠入爱河。朱玲玲的母亲知道两人恋爱后，对女儿说：“你千万要小心，他这样的大老板大你10几岁，哪会对你真心，只是见你年轻漂亮罢了。”朱妈妈的阻拦挡不住女儿的喜欢，加上霍震霆信誓旦旦的保证，最后朱妈妈同意了两人的婚事。在相处9个月后，霍震霆和朱玲玲举办了轰动全港，甚至可以媲美皇室的盛大婚礼。1000万聘礼，意大利定制婚纱，酒席350桌，4000个界名流，这一切都为一对新人搭建一个如梦似幻的婚礼舞台。那时的朱玲玲恍惚了，而新郎霍震霆却很清醒。他高兴的是他和家族想要的效果达到了。朱玲玲还给不能来参加婚礼的姐姐打电话说：“姐姐，祝福我吧，我找到了自己的幸福。”朱玲玲打开了香港小姐嫁入豪门的先河，成为当时众多香港女性羡慕妒忌的对象。要说那个年代霍家为长子选妻，不应该更讲究门当户对吗？只能说朱玲玲出现在对的时间了。当时霍家在香港实体经济很难有大发展时，把目光投向了体育事业。霍英东后来也说：“我和震霆常常要到国外，为体育惠及问题奔波，震霆需要知名度，这对国际上开展有关体育外交活动有帮助。”而当时的朱玲玲有零绯闻的名声，健康的形象，智慧的头脑，所以霍家长媳的身份落在了她的身上。能嫁入豪门，朱玲玲靠的不全然是美貌。朱玲玲极具语言天赋，会一口流利的英文，且与人沟通时自然大方。和霍震霆出去应酬的时候，也总能给丈夫起到帮衬作用。再加上朱玲玲的港姐头衔，无疑是给霍震霆的事业锦上添花。婚后，霍震霆带着朱玲玲出席各种重要场合，借着朱玲玲的名气，也为自己的事业打开了不少商路。然而，当上豪门太太的朱玲玲并不快乐。
在完成家族使命后，她终究要从聚光灯下退居成豪门大院里的女人。此时，朱玲玲才发现，那种巨大的失落感让自己无所适从。天性不喜束缚的她，不得不遵守着豪门家庭中繁多的规矩。为家庭几乎放弃事业的朱玲玲，就连拿家中的首饰都没有自主权，这让她感到自己没有被尊重。尽管她挣扎过、努力过，但得不到家族的支持，更得不到丈夫的体谅，一切似乎都是徒劳。此时，她才真正认识到，光鲜亮丽、富裕奢侈的生活远远无法填补自己的内心。而轻松娶到朱玲玲的霍震霆，在婚后的表现也不尽如人意。曾经把朱玲玲视若珍宝霍震霆，如今却渐渐开始在外沾花惹草。也许对于男人来说，在美丽的脸庞看多了都会腻，更何况坐拥巨额资产的霍震霆身边并不缺女伴。随后，朱玲玲搬出了霍家。2005年，两人秘密签下离婚协议，结束了长达27年的豪门婚姻。很多媒体大呼朱玲玲傻，睁一眼闭一眼就好了。这番高开低走，爱情没留住，豪门也失去了。和霍震霆正式离婚的时候，朱玲玲已经47岁了，两个人27年的婚姻画下句号。不过对于像朱玲玲这种非常有魅力的女人来说，即便是年过半百，她也不缺桃花运。2008年50岁的时候，朱玲玲2度嫁入豪门，丈夫是同为香港顶级富商的罗康瑞，瑞安集团的总裁，也是朱玲玲年轻时的好朋友，两个人在中年才走到一起。他们的婚礼十分低调，选择在新加坡举行，只是邀请了一些亲人和好友参加。这次朱玲玲不仅得到了豪门，也拥有了爱情，媒体总能拍到两人出行十指相扣，朱玲玲笑容满面，罗康瑞一脸宠溺。罗康瑞的父亲罗英石是香港超级大富豪，他本人是现任瑞安集团主席，2020年估值个人财富达到100亿人民币。罗康瑞经济实力相当雄厚，和朱玲玲结婚以后，罗康瑞将自己名下大多数的股份都给了妻子朱玲玲，以表对朱玲玲的爱意。可见朱玲玲是真的有魅力。不同于霍震霆，罗康瑞对于热心公益的朱玲玲总是无条件支持，爱屋及乌，接受她的喜好和理想。之前，朱玲玲和罗康瑞出门逛街时，还被媒体拍到，朱玲玲挽着罗康瑞的胳膊，还时不时地低头看手机，罗康瑞也是比较体贴地放慢脚步。期间，两人还互相抬头看着对方，特别甜蜜。据说罗康瑞喜欢朱玲玲很多年了，一直没有打扰她，在她离开霍家后才开始追求。两人恋爱后多次求婚，就是想给女友一个正式的身份。罗康瑞结婚之后，立刻就要把一半的家产分给朱玲玲，不过朱玲玲却拒绝了。朱玲玲跟霍震霆也有3个儿子，她跟罗康瑞结婚的时候，两个人年纪都大了，肯定是不会再生育了。朱玲玲如果分走了罗康瑞的一半资产，那么未来也是留给自己的子女。结婚之后，朱玲玲不要罗家的资产，也看出这个女人真的不简单。难怪当年霍英东也非常喜欢朱玲玲。霍震霆跟朱玲玲离婚之后，其实也没跟其他女人结婚，至今也是单身。有人说霍家成就了朱玲玲，而朱玲玲也成全了霍家。朱玲玲让罗康瑞圆梦，罗康瑞则让朱玲玲圆满，也因此一段3人行的旷世奇缘成为一时佳话。其实朱玲玲也富贵过了，也热闹过了，如今的她年纪大了，早就宠辱不惊了。朱玲玲如今穿的衣服不过才200-300元，她在香港常常是去逛一些廉价商店。她现在最大的兴趣就是摄影，很多人不知道朱玲玲的摄影水平如今已经是大师级别了，她已经开了多次的个人影展。朱玲玲前半生是为了霍家而活，如今她才是真正为自己而活。都说朱玲玲幸运，年纪轻轻就走上人生巅峰，更是在50岁时能再嫁豪门，但她的这一路都伴随着幸运吗？
至少第一段婚姻对他而言恐怕并非如此。开始时金钱给予的幸福绚烂而短暂，之后豪门带来的痛楚却刺骨而弥长。直到经历了，才真正感悟出幸福的真谛。第二段婚姻豪门与否，对他来说已经不重要，或许对方的长情才是最打动他的地方。60多岁的朱玲玲气质犹存，与丈夫罗康瑞在一起过得幸福又温馨。朱玲玲活得比较通透，明白自己需要的是什么。比起荣华富贵，或许她更想要自由和尊重。所以在离开前一段婚姻时，没有怒骂、纠缠，而是大方得体、潇洒地离开。这或许就是她的魅力所在。据港媒报道，朱玲玲再次净身出户，结婚14年仍是外人。难道朱玲玲第二次的婚姻抉择也不尽心意？当年离开霍家如此的干脆，便是因为她不要任何财产，愿意独身一人走出霍家门。朱玲玲在新闻爆出不久，便现身婚宴，且有亿万家产的老公罗康瑞全程陪同，两人看似恩爱如初，行为举止也很是甜蜜。朱玲玲1958年出生于缅甸，中国香港女演员、模特，也是前国家跳水运动员郭晶晶的婆婆。朱玲玲1985年参加真人秀1985亚洲小姐竞选，一举夺魁，成功成为港姐。这样的头衔和光环助长，她得以与第一任丈夫霍震霆结为连理。1977年，仅仅19岁的朱玲玲参加了香港最负盛名的香港小姐选美大赛，一举夺得了最上镜小姐和总冠军，成为香港小姐史上第一个双料冠军，由此得到了观看嘉宾香港富豪霍震霆的青睐。颁奖典礼一结束，霍震霆马上送上一个特大的花篮，表示自己的仰慕之情。小说中的情节源于生活且高于生活，这两人的爱情便开始于这样美好的场面。霍震霆虔诚地握着朱玲玲的手说：“朱小姐真不愧是港姐冠军，风度让人着迷。”明眼人一听便知是表面奉承话，但对于涉世不深尚且青涩的19岁朱玲玲来说，却是十分的受用。霍震霆在门外等到朱玲玲收工下班，他一出电视台的大门，就看见霍震霆手捧着一捧鲜花，恭敬地站在车门旁。见到他走出来，霍震霆就把花递上来，礼貌地请他赏脸吃饭。手法老套且俗气，朱玲玲却是心花怒放，毕竟她的机会才刚刚送上门来，她还从没有和如此成功的男士一起吃过饭。两人在一家高档的咖啡店里吃吃谈谈待了2个多小时，自此两人也算相识了。再有交集是在朱玲玲拍摄自己人生的第一部电视剧之时，由于很是受媒体各界关注，她受邀前往新闻发布会，问题却出在了车上，她的车迟迟不能准时出发。火烧眉毛之时，小说情节再次上演，霍震霆一个亿万企业总裁，专门抽出时间前来祝贺，却正好遇见这问题。于是白马王子就这样天降到朱玲玲面前，绅士般地问她：“朱小姐，赶时间吗？”朱玲玲看见他，如同看见了救星，忙坐上了他的车前往活动地点，才不至于耽误行程。现场记者看到这一幕时也是相当震惊，到霍震霆并没有任何规避动作，反而很是大方地和朱玲玲一起摆动作，配合摄像。待到电视剧开拍，本身对电视剧毫无兴趣的霍震霆却每天往剧组跑，而且每次都会在朱玲玲的化妆位置上摆放一朵东南亚进口的玫瑰花。追求当然不止于此，何况富有经验的32岁成熟男人，霍震霆很会讨小女生的欢心。他在朱玲玲每完成一个镜头时前来送上鼓励，拍掌叫好，哪怕他丝毫不懂拍戏。事至如此，不论是霍震霆的一见钟情，还是朱玲玲日久生了情，二人的爱情算是定下来了，但却遭到了准丈母娘的反对。朱玲玲母亲不愿意背上攀附富豪的名声，但在女儿强烈的要求下，朱玲玲的母亲和霍震霆见面了。在震霆信誓旦旦的表白之下，朱玲玲的母亲同意了他们的婚事。不同于霸总小说的结局，这9个月的恋爱结婚艰难维持了27年，期间因为家族的各种禁锢，无理要求令朱玲玲难以忍受，
年纪轻轻失去自由的滋味，没有任何一个20几岁的女孩子可以忍受。在借用首饰都需要签字确认，女人不可以出门抛头露面的刻板家族里，朱玲玲一忍再忍，最终实在受不下去，与霍震霆秘密签了离婚协议。如此迅速利落的签订协议，不是因为霍震霆的豁达开明，而是朱玲玲愿意分文不取，净身出户，远离这让自己再难维持的家庭。至此，这童话一般的婚姻也彻底破碎，可见这种亿万集团的女性就宛若附属品，像是值钱的摆件，需要展览的时候通知一声便必须出门迎客，想做的事情一个都不能。朱玲玲哪怕净身出户，也必须逃离这牢笼。是否需要这份财产不说，结婚27年，这点夫妻情分也不给，霍家也真是铁石心肠，不愧是叱咤商业界体育界的风云人物。看来金钱和自由不能两全，但其实若不是因为朱玲玲年轻气盛，容易相信爱情，也不会庆幸自己嫁给富商是嫁给了爱情。朱玲玲再婚对象是罗康瑞，即使彼时二人都年过半百，可这次真的是真爱。为何如此说？他们的爱情长跑也可以称为一段佳话畅谈了。这两个人的故事竟是比嫁入豪门更让人直呼戏剧性。在朱玲玲生活圈子之外，这个与她莫名有过交集的男人罗康瑞，也是之前被八卦的记者爆出新闻，从而与霍震霆闹不愉快的绯闻对象。但到底是不是媒体所猜测的那样，也无从得知。只是从最后的结局来看，两人的关系或许并不像表面看起来这样简单。罗康瑞家中6个儿子3个女儿，让他注定不会成为被宠爱长大的孩子。他拼搏努力这么多年，创立自己的企业。当他下定决心求爱时，他决定与妻子好好解决现在的局面。此时的他可以真正为自己而活，可以寻找自己所爱之人了。他陪在朱玲玲身边，随即两人成了无话不谈的好友。当下婚姻的不如意之时，朱玲玲迫切需要一个倾诉对象。罗康瑞听到喜欢的女人过得并不幸福，心绪复杂。此刻的他，只要能在他身边，对他来说就是一种莫大的恩赐。果然，在爱情里，哪怕身家过亿，也会卑微到尘埃里。罗康瑞是真的爱朱玲玲，爱到骨子里了。正好本就婚姻破裂的朱玲玲被媒体盯得正紧，他们自然不会放过这么精彩的素材。绯闻报道满香港飞，但两人始终坚持只是普通朋友。当时正值霍震霆努力为国家申奥的关键时刻，他怎么能在这时候掉链子弃之而去呢？他做不到。而罗康瑞则已经按耐不住那颗躁动不安的心，他率先与妻子何金杰摊牌。这时对错已经无法压制住对朱玲玲的爱意，他只想表达自己的诚意，更想为那几乎没有可能的爱情孤注一掷，也为自己再拼最后一次。而朱玲玲也在第2段婚姻中获得了重生，从此以往她才真正开始做自己，不用再委曲求全，可以做任何自己喜欢做的事儿。或许是年纪到头而从心所欲，或许是这才是真正的爱情。她本身就是一名性情刚烈的优秀女性，只是为年轻时的热血买单。嫁入豪门本就需要注意很多东西，丢弃太多的自己，她丢了27年。因为过于庞大的影响力，让他们整个家族的任何风吹草动都惊动不止商界。霍家与中国政治社会，还有20世纪初的体育事业发展都联系紧密。这些敏感话题不是他们一个随意离婚的舆论影响可以担负得起的。朱玲玲也同样选择在第2段婚姻里不做任何财产争取，将罗康瑞的所有财产留给他前妻的孩子。所以在这次离婚传闻传出后，媒体纷纷报道朱玲玲是再次净身出户。朱玲玲与罗康瑞没有任何爱情结晶的联系，却能相恋至今，恩爱如初。不论是朱玲玲的格局，还是两人的感情，都很是难得。从某种方面来讲，罗康瑞跟霍震霆2个人其实非常相似，他们都是风度翩翩、温文尔雅，有相当有影响力的成就。这也是当时罗康瑞与朱玲玲传出负面消息，霍震霆也没能做出大动静的原因。霍震霆在中国体育界政界取得了巨大的成就，罗康瑞则在商界获得了成功，但罗瑞康的碾压性胜利，那就是他比霍震霆更珍惜朱玲玲。罗瑞康会陪着朱玲玲走进街边小巷的雪糕店，会陪她漫步路边，会跟她一起做她想做的事，这都是霍震霆做不到的。
虽说两人都是这把年纪的老人了，但是吃雪糕的时候还十分甜蜜的互相喂起了雪糕，可以说是羡煞多少旁人。离婚之后，朱玲玲跟霍震霆反而相处得更自然融洽，两个人如今就像是两个老朋友，见了面也不尴尬。若是霍家有事情需要他出席，朱玲玲也会第一时间去参加。人生有的时候就是如此，跟你走到最后的那个人，不一定是最开始陪着你的人，但一定是最适合自己的人。罗康瑞愿意陪朱玲玲进大街小巷逛吃逛玩，但是霍震霆就不愿意，也因为家族思想观念的影响做不到。如今朱玲玲和罗康瑞两个人结婚14年，感情依旧。朱玲玲也拒绝罗康瑞的家产，让他把家产都留给前妻的子女。朱玲玲现在早就达到了一个新的人生境界，跟一个爱着自己的人慢慢走完这一生，才是她最享受的事情。